Hello， 欢迎收看《狗狗拱哈喂》，我是敏华。大家喜欢看天然看电影吗？电影里头其实有很多的音效是要特别制作的哦。今天狗狗直击就带大家直击音效师这个行业，跟着我们的镜头去找音效大师喽，走喽！用衣服做出武打改上镜，几个动作就能够让武打场面变得很逼真。他是音效师胡定一，做音效做了40年，什么稀奇古怪的上镜都难不倒他。老师，那你们遇过什么真的让你觉得说哇大挑战？像现在还有一部片子，它里面就是挖眼珠子这种东西，人家是不会教你的，你要边看边学，然后自己去找东西来实验去模拟去揣摩它。一般民众在看天然的时候，音效其实是靠这些道具做出来的，亲眼所见才会知道原来那么新奇。胡定一说，音效很重要，它可以让天然变得more强容。老师的功力真的让电影变得很不同。今天要教大家的客家单字就是不同 more 强容。今天要特别请到老师跟我们一起学这个单字 more 强容。more 强容 more 强容more 强容，教得很好哦，多练习喽。用 more 强容改加拉佛变出各种上映，这真的动么简单。民众看天然很容易被特效吸引，但其实天然音效更是天然的灵魂。而胡定一就像是台湾电影声音的魔法师。音效师这工作呢，真的让我十分的佩服。他要记得生活当中出现的各种声音，然后呢，在有需要的时候再把它模拟出来，真的是非常的厉害。重点是我们学到新的词，一起来复习一遍吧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看电影，看天然，看天然。第二个呢就是不同，不强容，不强容。第三个，我们来学到一整句话哦。来看到这句话就是用不同道具变出各种声音，用不强容嘅加拉佛变出各种声音，用不强容嘅加拉佛变出各种声音。你们都有学会了吗？这句子稍微长一点，语调的地方要把它抓清楚哦，多多复习一下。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